其实以前就一直呢有想要动的念头，因为以前我刚出道的时候啊，大家就说呢，完蛋了，可能会被攻击。就是我那时候说自己号称呢是小杨丞琳还是什么，但是呢，我一直有这个困扰，就是我觉得我的鼻子都不够挺，他们就说要垫那个上尿酸，没有是要垫那个鼻子，试了8次，比你还多1次哎、看我这一次就做好了。对，但是呢，我那时候就很惊讶，我说怎么可能做了8次？然后他还跟我讲说，哦，没有人鼻子做1次就好了，我就却步了。本来已经可能都想好说我要那个弄成谁了。对，想要知道很多成功的企业家他们怎么样成功的经验呢？让他们掏心掏肺的来跟你说，就要记得看《有美人生》。